你也别开心得太早，走。却不是太薄情，只是贪恋窗外好风景。我慢慢的品雪落下的声音，仿佛是你贴着我小星星。我妈说了，人生是长跑，不是短跑，不到最后都不知道赢的是谁。不，我得先赢他一回。不好意思啊，捡起来。这么廉价的衣服，就算坏了也没关系。要是瑶瑶有事儿，我饶不了你。啊！开心受伤了，要你好看。开心，我赢了。瑶瑶。